吴妮娜、吴明祥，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27号的大台东地方新闻，我是高双双。好，所以开始带你来看到财团法人台北市台江乐善堂即111年度捐赠台东大约2000万元的救护器材之后呢，今年再捐赠了20组的 ALS 自动苏醒器，提供台东县消防分队来使用。那么在27号，在台东县消防局3楼举行了捐赠仪式。重点有没有？你有没有看到这个 CPR 戒？它这个 CPR 戒呢，它就是强制给氧。来自台北市的财团法人台北市台江乐善堂，去年捐赠了一批2000万元的救护器材之后，今年再度捐赠一组要价18万元的 ALS 自动苏醒器，共20组给台东县消防局。27日上午，在台东县消防局举行了捐赠仪式。县府秘书长表示，台东幅员狭长，因此县府大力推动行动急诊室，要让病患在送医的途中就开始进行救治。那台东县因为到每个偏远地区，医疗不足，都集中在台东市。那任何一个地方，像慈善、大武，都还有长滨，少的话60，多的话甚至到80-90公里哦。那所以既然离医院这么远，那救护车就很重要。那感谢我们台江乐善堂哦，还有董事长，还有董事的大方的捐书哦，让我们的高救队的救火的存活率和相关的一个相关救治后的恢复情景都有很好的结果哦。台江乐善堂的黄董事长也指出，因为非常认同台东县政府行动急诊室理念，因此董事们也大力支持，希望能够为台东的医疗尽一份心力。因为他们很多问我说，你是台北走台东，你去做这事，敢有什么意思？就照样哦。我说你们都不知道，我去过了那个长滨的那个南湖哦，这样上去这样弯弯弯上去山上，哦，我感觉带人了带久了大概无惊都无去啊，所以我可以深刻体会了哦。所以我们做这事情，我们事实上是很开心的哦。那也感谢这个管局长给我们这个机会啊，也这个非常这个对你们非常赞佩哈，你们这些消防队员在这有限的器材哈啊做这么重要的事情不容易。而这一批捐赠的20组 ALS 自动苏醒器，未来也将投入各地区的救护分队使用，期盼能够为伤患争取宝贵的救治时间，提升欧卡患者的到院存活率。记者陈志玲台东市报道。